小时候的回忆啊！哎，干了看，完了这妈没这，你看他俩这个妈妹妹这看你吧。这个就是咱们这起了，这个就是这。还得啊，这年这回来，还得，这。哎呀，这个麻烦。不是啊。哎呀，我不这吃着你们不肯嘛？这个人我这吃的的。那么啊，这是什么这个？我戴个草帽。也对上去嘛，这。自己啊，你不能咋的？能咱们这妈没得了，家里面的这年进冷子成的了，这。办事情去的哥。那怎么你干的啥事情啊？我也忙着呗，我这不忙一边的。那这个的。阿西，你们看咱们这个妈没吃好。好的，那你们上去，快点，你们来。我的窗棂听到这儿，我们到人家那跟我亲戚，都是跟那过不好。其实我做的还可以，任你所而去。你又何曾来着？哎，这个妹子，朋友在妈咪吃成了这。是成啥子嘛？这怎么给我这吃的什么？春节还累了个。这周的。我个3周这么成了，这是吃不上。这大家都。说这个亲我嘛上个对。啊。人家妹子很哦。俺妹子跟喝啥子？家人们，小麦熟了，今天我们吃个小麦。哎，这碎头大得很。今天我的妈妈给我们家里人做个小麦吃。我炸出来，把他妈的苦一扔。停下远行的脚步，望着高高的天，走了长长的路。我这真是不过，这个怎么吃的？那个时候我们小麦就是这样吃的哦，它这样的，这样烤一下。这样马上我们回家自己给我做红焖给开，这块多了。回去做我们吃啊。我咱们自己。给我自己。好。我直接先给我盛上了。那小麦煮了几分钟啊？15分钟，15分钟是吗？放上啊。放上。这样。先过来新麦我们上个。新麦子。放上啊。一罐子够不够？够了。够了吗？新麦子够了。是了，家人们。粗大的人不放当然。对。粗的话，那个放热的，放那个。现在嘛。那睡了没有？我去看了。放了吧。放了冷的卷，妹子。可能放了。有没有？有。有。朋友睡了。你开始播 K 了吗？哎，这个好长时间没播了啊。这是剪的吧？这是剪看。不是什么？这是个弯弯，是这称。我的妈妈小麦做好了，小麦和面条一起吃，先小麦放在这里，满满的一盘子小麦，好吃的。
来，我们先妈面吃，吃了这我们做饭吃啊。这喝黑看。吃饭去了。你的孙子对喝黑，你看了？这长得最不吃的这。再吃。今年的新麦子吃个啊？怎么样？好。他说你这个小麦有没有？没有呗。没有了，应该没有。我也不知道。没有。现在我们人家怎么样？不吃哦。你吃个栗子团子的嘛，吃不惯啊？